自性天真佛，五蕴浮云空气来，三毒水泡悉出没，正实相，无人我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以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杀绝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，梦里明明有六气，劫后空空无大千，无罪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秘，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悉剖析，虽无念，虽无生，若实无生无不生，唤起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，妄事大莫把捉，即灭性中学隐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表真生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觉根源佛所应，斋业行之我不能，摩尼之人不是，如来常理亲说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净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之难可测，静疑看行见不然，水中多月增年德，常独行常独步，达则同游涅盘路，调骨神清风至高，冒甲骨刚人不顾，穷世子可称贫，时世生贫道不贫，贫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珍，无价珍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，三身四智体中圆，八节六通心地应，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自怀中解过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挥，把火烧天除自皮，我闻恰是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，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，不因善谤起冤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地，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慧圆明无自空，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无杀之佛体皆同，狮子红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，相向吞破失窃威，天龙即听心生畏，心生心悦，游江海涉山川，寻思访道未参禅，蛀虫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，行一禅，坐一禅，以莫动静体安然，纵欲风刀长谈谈，假扰毒药也闲闲，我师得见燃灯佛，
多贼成为人入仙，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疑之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自然落，沉吟幽邃长松下。悠游静坐也生家，去疾安居时潇洒。结具了不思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志向不思生天福，犹如仰见色虚空。是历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业。既能解除如意珠，助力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折虎席，两孤金环名利利。不是雕形虚是词，如来宝藏清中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恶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影视中，一颗圆光辉内外。豁达空，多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由浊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陀佛。舍妄心，起真理，其舍之心成巧慧。成巧慧，邪人不了用修行。真诚正解将为止，神法财昧功德。莫不由是心意事，是以禅门了却心。遁入无生之见地，大丈夫秉慧见。般若空虚金刚眼，非但空缺外道心。早晨若怯天魔胆，正法雷即华骨。不持银溪洒甘露，龙象赤踏论无边。三圣五性皆醒悟，雪山回逆更无杂。存出醍醐我常纳，一性圆通一切性。一法遍含一切法，一叶普现一切水。一切水液一叶色，诸佛法身入我性。我性同共如来河，一地具足一切地。非色非心非行业，弹指圆成8万门。刹那灭却三奇劫，一切数计非数计。于无灵解何交涉，不可毁，不可战。体若虚空，勿崖暗，不理当处常湛然。秘籍至今不可见，岂不得，舍不得。不可得中，即自莫得。莫实说
时末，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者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人不是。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，地中直，明明佛赐朝西路。第一迦摄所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职。6代传依天下闻，或能得道何穷数？真不立，妄滚空，有无既前不空空。20空门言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有如镜上痕。能过尽此光始现，心法双忘性极真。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气盛眼虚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此令法脆。坐在心，殃在身。不须焉识更尤人，欲得不招无间业。莫谤如来正法轮，旃檀林无杂事。欲觅深沉狮子志，静静林间独自游。所受飞禽皆远去，狮子儿众学后，3岁更便能大笑红。若是野干竺法王，百年妖怪悉开口。言顿教不人情，有疑不解直须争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则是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一真好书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住困。却被如来苦阿遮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正等皆虚行，多年妄作风尘客。懂性邪，知错节，不达如来言顿智。二圣精进悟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爱，空前直上生持节。直指为业往施功，根净法中悉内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为了应须还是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争得财。在欲行禅之见地，火中生莲中不坏。永施幻众悟无生，早时成火疑今在。狮子逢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打。抵之
知幻众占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幻银沙，玻璃荧光增最解。摩诘大树顿除疑，犹如鹤日消霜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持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魂骨脆身未执着，一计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除如意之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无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卧，一切圣贤如念佛陀。假使挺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能，夜可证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甲真容满净土，谁见螳螂能计策？大象不勇于兔径，大物不惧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放苍苍，未了无尽未惊觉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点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说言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眼神边。云雷震开不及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言显化在古宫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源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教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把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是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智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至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。扯起赵旗遮日夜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世卿之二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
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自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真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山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黄粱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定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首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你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洪清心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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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、组长、副组长以及线上各位前贤大德，今天诵经呢就到这里感恩各位，大家晚安，再见。晚安，禅师帮他们再见，再见。谢谢各位点禅师，谢谢点传师，大家晚安。一同护持诵经，晚安。晚安，很优秀，前贤晚安。简经理晚安。组长晚安，前贤们晚安。领任晚安。前贤晚安。红坛主晚安。红坛主副领任晚安。很优秀，前贤们大家晚安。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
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红领任晚安，何前贤晚安，杨前贤晚安。